大家好啊，我是小智。这锅汤呢，它叫腌笃鲜，有着浓郁的春天味道啊。正青春的春笋，还有排骨以及咸肉切成小块。炖之前呢，要把这些食材挨个焯一下水，去掉春笋的涩味、排骨的腥味，还有咸肉的咸味。把肉菜慢炖35分钟之后，再放入春笋还有百叶结，继续煮个10分钟。春笋呢脆嫩爽口，咸肉和排骨是陈味和腥味的完美结合。3个月是它最好的时节，乍暖还寒的春日里喝上一碗，真的很舒服。所以趁着正当季，喜欢喝汤的小伙伴试一下这一锅腌笃鲜吧。